在北京修3D 牌，我还真是第一次。3D 牌右舵左舵左舵的，什么问题呢？倒车有异响，然后左前边还有点异响，倒车异响，左前右异响。3D 牌的话，验车得上哪验去啊？开户局验呗。出关的。哦，商业区上，商业区上。等我试一下。哎呦我去，这啥节目啊？啥节目？不行。哎呦我去。D档应该是做了个保养，也没算修，那之后就有陆续问题了。知道了，你挂 D 档凉车的时候严重，热车就轻了。热车就不对了，那对，不对了。哎，知道了。还有啥问题？就是20-30迈不用太快，缓油再一加油就跟打齿轮那种感觉是硌一下就加速。啊，对，这样对，就这种感觉，但是会比这严重，有的时候就很让人难受。我就是修这个毛病去了，整这家里费事。这间隙性能特别大，这个冲击下边有间隙，看一下。来一下子吧，啊，当你起来了，整个好了，好嘞，一挂吊挡，它一加油起来了，一挂吊挡它就往下压了，就刚这车震了，挂件飞了啊。上不标套碎了，这个跟路虎标，但是纯假的。完了，眼角都裂了。你那眼角得焊了啊！来，自动加油那个找过来，我说自动加油那个不对，来，啊，这自动加油咯楞一声那个啊，这个半轴这个球笼，我说这间隙这么大呢。这个必须给我解决了，必须解决，这是为啥啊？你之前修过，而且用的是副掌导致的。这也是配的。里边那个。哎呀妈呀，2万轴不用说了。修坏的，对，老是修坏的。这个建议自动加油那个是修坏的，这个弯别道的肯定修坏的。来，挂吊的共振就它，气脚都能成这样，很长时间没有见磨损这么严重的气脚了。说一下机保件啊，必须装纯原厂。市场上没有所谓的改进那个不是改进，那是柴油车的，好吧？不是这车的，你装完柴油车的就会出现怠速的时候偶尔会突一下啊，所以说务必要装纯原厂，不要装柴油版本，也不要装所谓的品牌件啊，系脚必须纯原厂，不要装所谓的什么配套，那个配套的不一定是配套，好吧？一速油一加油，刚一声，就这，谁一听？一速油一加油，嘎！一速油一加油，嘎！就是因为安装这个卡子装的副掌的，它卡不紧这个防尘套。导致了车笼里边进水了，这个也是装这么个卡子，来，这种卡子是卡不紧的啊，装原厂的卡子，否则就一定会废掉。这车就花冤枉钱了，半轴都废掉，2根勺换了。底盘松散，来，底盘松散，彻底裂了。上摆臂胶套没有单独提供，不要去换胶套，好吧？您可以选择换猫头鹰，或者是原厂的。自动加油，当一下这个。跟它也有直接关系，是吧？胶套都裂成那样了，这个有原厂改进型的，可以换原厂改进，绝对不能换品牌的，换完品牌一送油会出现嗡嗡响，所以说务必要选择原厂。来，再看这里，方向重，防尘套裂了之后，整个全是锈。下摆臂，如果防尘套一旦开裂，第一时间选择更换防尘套，如果不及时更换，就会出现这种后果，必须换臂的组成。这个臂可以换猫头鹰，也可以换原厂，好吧？底盘带着响，平衡杠胶套，更换它们2个就是解决。羊角开裂，咱们这可以焊上，焊完之后再重新装个卡子上去，然后就可以搞定。来吧，开始施工。施完工之后啊，这车就能达到新车的感觉。来吧，开干。完事了，完事。走，您坐副驾，你们试一圈啊。坐着都感觉平顺了，一下子来倒档，还响不响了？舒服了。来吧，你来开着吧。你这坐的就一点不响了。它不咯楞咯楞了。再自动加油，你看有事没？这爽舒服，这个舒服了，这舒服了。你看有没有这个缓油咯噔好没了？对，没了。你这速油加油那个你再试，没了，这个没了，是不是一点都没了？一点都没有了。啊，可以说弄完了就是新车。哎呦，太得劲儿了啊，得劲儿。慢点，你就来慢点看车。就速油加油那个，有很多车都解决不了。行，真是消费完事，消费完事。这钱花得劲儿，这舒服啊！这钱花钱太难受了。